大家都晚安哦。我们凡事都万分的感谢主，主爱充满，主赐平安，圣灵充满，好开心来到了台东航空站大厅诗情服饰，可以弹奏各类知名钢琴歌曲，让现场候机接机的民众以及航站职员、清洁人员、大哥大姐，大家聆听钢琴歌曲，脸上都充满了灿烂的笑容。我要奉献一首好听的诗歌给大家哦。You raise me up， 你扶持了我，你鼓舞了我。大家的心中每天都万分的感谢，在天上宝座的万王之王、万主之主，我们的神主耶和华，天天分分秒秒看顾保守着我们大家，一起过着又精彩又丰盛的生活。主扶持了我们，鼓舞了我们，我们爱，因为神先爱了我们。